我给你盛2瓶放冰箱里边个，等你下次抽烟渴着了拿出来喝行了。俺妈家里边有咳嗽药吗？你看又渴着了吧？要不要你抽根烟烟？你一天抽根烟子烟，别找药了。我上外边个摘点醋橘子，熬点茶，你喝着喝。风水运动，天不动，水推船移岸不移。刀切莲藕丝不妈，这个醋橘子能管咳嗽？俺小时候吧，家里穷，一咳嗽吧，那老年都用这个熬茶干喝，2、3天就好了还。多少故事在心里。再加点盐，倒点水洗去。雨蒙蒙上扬州，百年巧合花锦旗。把洗好的醋橘子切成2半。善恶皆会得报应。切好之后，咱把米给它挑出来。天理，姻缘桩桩似咱撒点老冰糖，万事悠悠当自理。咱加点晒好的咸菜根，管消化水，想吃饭的。多少故热锅咱把咸菜根炒炒，炒好咱加点水，把醋橘子倒里头，加上老冰糖，盖上锅盖熬半小时。多少故事在心里。日月烟雨蒙蒙大婆来喝茶。州，百年巧合花锦旗。好喝吧？好喝，又酸又甜的。以后可别吸那些烟了哈。嗯。我给你盛2瓶放冰箱里边个，等你下次抽烟渴着了拿出来喝行了。